您曾到过对中国人友好的机场吗？如果还没有，是时候来探索伊斯兰尔机场为您准备的专属服务了。伊斯兰尔机场拥有直飞中国大陆多个不同目的地的航班，在这里只说中文就能走遍天下，让您有宾至如归之感。为此，您可以在数字咨询台和自助服务终端使用中文进行交流，还可以在二号和五号门对面的咨询台享受中文翻译服务。 此外，您还可以获得中文引导员提供的面对面支持。您好，太好了，请问土耳其航空飞往中国的航班在哪里值机？土耳其航空公司所有的国际柜台可以帮助你，值机提供登机牌。在伊斯坦布尔机场，您可以在咨询台、退税点和海关等各个关键地点找到中文标识，航班信息显示屏上也有中文提示。 另外，航站楼内各个角落除了免费提供冷水以外，还有专门为中国乘客准备的热水机。在萨 r 尔机场，您可以在免税店购物，在 Eagle l o n 享受惬意时光，在睡眠舱内小憩，并轻松使用支付宝、微信和银联卡进行付款。 另外，您还可以在伊斯坦布尔机场享受免费且快速的无线网络服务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伊斯坦布尔机场被《中国民航杂志》评为全球最佳机场。您可以通过伊斯坦布尔机场的中文应用程序和网页，或关注伊斯坦布尔机场的微信公众号和微博账户获取最新信息。再见。 各位旅客 c a 5 2航班登斯了